大家好，我是老天。上一期我们说到，天使军团集结了所有兵力进攻魔国联邦，并打算侵蚀迷宫，将拉米利斯的能力夺取过来。但其实这一切都在利姆路的预料之内。引诱敌人进入迷宫内部，分散他们的战力，做好迷宫的隔离工作之后，泽奇恩受命出发，对着那个胆敢侵蚀迷宫的人，拥有邪龙之王及武器之王的灵展开了行动。那么接下来又会发生什么有趣的事情呢？我们接着往下讲。那么我们便开始吧。林平静地进行着迷宫的侵蚀，此时的同化率已经超过了 90%。 因为魔国联邦就连最基本的抵抗都没有做，所以现在的林深深地为维鲁达的计谋感到了佩服。不愧是维鲁达大人，真是完美的作战。林不禁笑了出来。然而就在这时，一个冷静的声音突然响起：狂妄的家伙，你真以为你能够攻陷迷宫吗？明明是空无一人的房间，却突然传来了声响。在林的意识中，一只不可能存在的东西，美丽的散发着光芒的蝴蝶缓缓朝着自己飞来，随后变成了一个被漆黑的外骨骼包围的人影。你是什么人？60层往上早就是我的支配领域，怎么会没有入侵的气息？很简单，我从一开始就在这里了。藏起来了？原来如此，也确实是一个盲点。不过你如果躲到最后的话，或许还能多活一会。既然敢跳出来，那就早点去死吧。对手只不过是一个躲起来的人物而已，林并没有特别在意，命令自己制作出来的邪龙兽袭向这个重景魔人。现在的同化率已经超过了 90%， 林从迷宫里边获得了无穷无尽的能量，不管是生成多少邪龙兽都可以。然而一道光芒闪过，所有的邪龙兽被同时消灭。林不禁对此感到了惊讶，不过态度却依旧没有变。哦，居然能够这么轻易地杀死邪龙兽，看来是有2把刷子。我的名字是林，是天使军的总司令，就认同你是一个值得消灭的对手，报上名来吧。如果是想来阻止自己的话，那早就应该出现了。既然不是，那就说明眼前的这个人只是一个普通的存在。如此思考着的林蔑视着对手，不过他完全失算了。眼前站着的人拥有着林完全无法匹敌的力量，因为这个人的名字是……我的名字是泽奇恩，伟大的利姆路大人忠实的部下，忧患王称号的持有者。这是迷宫里边最强的男人。泽奇恩遵从着命令，守护着迷宫，任何胆敢污染迷宫的存在都不会放过。如果不是利姆路要求先埋伏起来的话，泽奇恩根本不可能看着敌人将迷宫侵蚀到这种地步。也因此，泽奇恩现在非常愤怒。泽奇恩确实是听过这个名字，不过你为什么会在这里？若是迪亚布罗、红湾、哥布塔和蓝牙、贝雷塔还有苍蝇、加维鲁、盖鲁德等等略有名气的人，或许就能稍微享受下战斗了。无聊，敌人都已经站在眼前，那只要依靠自己的双眼就能判断强弱，连这一点都做不到，只能说明你根本就无法享受战斗。听到这话的林装作一副没有任何动摇的样子，摆出了战斗姿态。你的自信是来自于迷宫的不死性吧？想着就算有实力差距，也可以通过一次次的复活来战胜我。但我告诉你，这个想法根本就是大错特错。至于原因，林竭尽全力地传达着迷宫的不死全能已经被夺去的事情，想要让泽奇恩动摇。不过泽奇恩根本就懒得听他说话，他的忍耐早已到达了极限，玷污了利姆路大人要求守护的迷宫这件事，触碰了泽奇恩的逆鳞。泽奇恩一口气释放了自己的杀气，林不由得闭上了嘴，后退了几步。随后泽奇恩的身影突然消失，伴随着划破空气的声音，巨足从天而降，狠狠地砸在了林的身上。林用盾挡了下来，但还是有一种头晕目眩的感觉，还挺坚固的，下次可要加强力道了哦。话音刚落，泽奇恩的身影再次消失。林施展着空间把握以及魔力感知，认识到泽奇恩正在高速移动。凭借着在迷宫内多次的战斗训练，泽奇恩将各种能力，特别是时空间操作编制进了自己的格斗法力。凭借着林的经验，根本就无法看穿泽奇恩的动作。不过林瞬间便启动了究极能力武器之王的决断，在这个可以自动防御的盾牌之下，泽奇恩的攻击被全部挡了下来。居然还有这种程度的强者，魔王利姆路还真是不可小觑。林承认了自己小看泽奇恩的事实，开始分析泽奇恩的能力。泽奇恩的攻击非常迅速，可以判断出最起码也是接近精神生命体的存在。不过这并不意味着攻击就是有效的，既然无法突破防御，那就意味着他的攻击只是毫无意义的行动，只不过是这种程度罢了。林瞬间对泽奇恩失去了兴趣，也算让我享受了一下，就让你看看我的力量吧。接招，完全消灭吧！这是招能够将所有的能量波长频率归零的能力，即便是精神生命体也无法抵达，除非对方用高于自己的魔素量来抵消攻击，否则就会不如毁灭。海林现在拥有着超越觉醒魔王级的存在值，将所有的能量全部转变，放出的最强攻击就是完全消灭吧。在这种必杀面前，即便是泽奇恩也
然而没用的，这是能够改变自身能量波动的能力吧？通过瞬间的调整来抵消对手的能量是很厉害，不过终究只是调整罢了。这种程度的攻击对我并没有什么用呢。在这毁天灭地的波动之中，泽奇恩毫发无伤的站着。不可能，竟然一瞬间就将我的能力给看穿了，而且还把能够将所有的波动、所有的生命归零的完全消灭吧给无效什么的，可笑。说到底，你终归只是在调整能量的波动罢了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只要顺应你的波动即可。处于逆流之中，不去反抗，而是同化，这便是这个世界的真理。对我来说，要看穿你这家伙的波动，简直轻而易举。更不用说，在利姆罗大人和维鲁多拉大人面前，你只不过是尘埃罢了。就在零发动能力的一瞬，泽基恩用幻想之王发动了幻想世界。这是一个连同时间都能扭曲，全凭泽基恩一人想象来决定的世界。在这个世界里，看清零的毁灭波动并且与之同化，对泽基恩来说轻而易举。零在惊愕之余，内心还是迅速冷静了下来。切，看穿了又如何？你的攻击无法突破我的防御，你根本就不可能胜利。零不再发动攻击，而是选择继续侵蚀迷宫。只要将迷宫的权能完全夺过来，用迷宫的能力将泽基恩封印在无限回廊里边，也不是不可能。不过，这场闹剧差不多也要结束了，我已经玩腻了。话音刚落，泽基恩挥拳砸向了零的绝盾。这种攻击可不管用。零的话还没说完，其中的一面绝盾就被打碎了。随后，泽基恩的身影再次消失，伴随着红色的闪光时隐时现，从四面八方传来的攻击将剩下的绝盾悉数破坏。你这家伙的能力在物质世界里边确实很强，但是在精神世界里非常脆弱，所以才会是这样的结果。泽基恩的右手散发着光辉，使用次元动火切断波动，将零的最后一枚盾牌打碎。随后，身体突然出现在零的身后，一记回旋踢附带着先前的完全消灭吧的能量，将零踢飞。零立刻急于应对，控制着能量抵消着攻击，但身体还是飞了出去，砸出了一个大洞。泽基恩没有追击，他的左手散发着淡淡的光芒，观察着零的行动。只见零从废墟中站了起来，随后瞬间开始了逃跑。通过刚刚的战斗，零已经理解到自己是不可能战胜泽基恩的。既然如此，那就只有一个办法，一边逃跑一边侵蚀迷宫。只有将迷宫的能量拿到手，才有可能进行反击。感受着随时都可能被泽基恩杀死的恐惧，零疯狂地侵蚀着迷宫。可正如刚刚所说，泽基恩没有追击，而是放任零行动，因此零很快便完成了迷宫的同化，掌握了迷宫的潜能。感受着那股巨大的能量，零欢喜地朝着下层进发，打算吞噬住民，夺取更多的力量。另一边，泽基恩收回了自己的左拳，确认零如计划般逃跑之后，小声地嘟囔了一句：“任务完成。”一切都在利姆鲁大人的预料之中。利姆罗大人的深谋远虑并不是自己可以企及的，既然利姆罗大人希望如此，那便遵从命令，放任其逃跑即可。泽基恩保持着警惕，开始朝着下层进发。管制室里众人瞠目结舌，从泽基恩开始行动到传来任务完成的报告，甚至还没有超过3分钟的时间。因为迷宫已经被隔离了一部分，所以并没有传来当时战斗的情景。究竟是发生了什么，才让那个零如此迅速的逃亡？不管怎么想都知道，那是一场完全碾压的战斗。泽基恩那家伙对于放任迷宫侵蚀的作战相当不快啊。是啊，当时的泽基恩已经气成那样了，没想到居然还能跟计划一样让那个家伙逃跑。那是因为泽基恩跟你不一样，非常的冷静。妈，如果不是搬出了利姆路的名字的话，或许他也不会听吧。红丸和拉米利斯苦笑的互相点了点头。那么为什么利姆路大人会发出那样的命令呢？朱菜发出了疑问。这个啊，我想你们继续看下去就明白了。在这个场合，知道利姆路为什么要这么做的只有拉米利斯。不，或许泽基恩也知道了什么。不管怎么说，在场的人都相信着利姆路。众人互相点头示意，继续开展行动。视角回到迪诺这里，看着泽基恩以及贝雷塔站在面前，迪诺虽然一脸的不情愿，但还是走了上去。那么开始了。在拉米利斯兴奋的叫声之下，战斗正式开始。贝雷塔直接一拳挥了过来，迪诺本想轻松的躲开攻击，但那个拳头却无视了其身体的构造，突然间变长如蛇一般弯曲，追着迪诺打了起来。这家伙不是人偶吗？是完全同一化了吗？瞬间的攻防让迪诺认识到了贝雷塔的可怕。明明之前还可以简单的打倒，但现在可就不行了。不如说，在迪诺悠闲的思考着要怎么应对的时候，贝雷塔早已暗中发动了能力，将迪诺脚下的土地变成了泥沼，困住了迪诺的双腿。糟糕，你应该没有这个能力才对吧？是吗？但现在不是用着吗？迪诺的身体慢慢下潜，就连膝盖也被困住了。对于直警惕泽基恩的迪诺来说，贝雷塔的成长完全出乎意料，也正因此才会这么简单就被捕获。
泽奇恩走向了迪诺，随后出拳，依旧是跟以前一样的尖锐以及快速。对于双腿被束缚的迪诺来说，根本无法闪避。迪诺尝试着用左拳接了下来，只听砰的一声，咦，怎么会这么轻？感受着那与之前完全不符的力道，迪诺的脸充满了疑惑，但很快就变成了痛苦的样子。一股莫名的冲击通过接触的瞬间直击了迪诺的灵魂。痛啊！迪诺痛苦的大叫了起来。你这家伙不是泽奇恩啊！你居然敢骗我！呼呼，真是愚蠢！没想到吧，这招预料之外的攻击。泽奇恩大笑着，其身体开始朝着另外一位美丽的重系魔人变化，那正是虫女王亚比多。她的攻击附带着击痛效果，虽然这是一招如果事先发现了的话就能抵抗的攻击，但迪诺想着对手是泽奇恩，完全没有这方面的考虑。所以亚比多轻而易举地入侵了迪诺的身体，在能力生效之后还想要抵抗已经是不可能的了。太肮脏了，明明2对1就已经够恶心了，居然还用这么卑鄙的手段！闭嘴，这可是战斗啊，胜者为王，败者为寇，就是这么简单的道理。亚比多大喝着打断了迪诺，因为理由过于正当，就连迪诺都想不到反驳的办法。其实亚比多现在已经很温柔了，平时的他根本就不可能跟敌人这么废话。只见亚比多的脸上浮现出肆虐诚信的笑容，将手伸向了迪诺。等下，稍微冷静的谈谈怎么样？只要互相交流的话，就一定能够明白的吧？人是能够互相理解的生物啊。哦，也许是这样吧。那么受死吧！面对迪诺的悲鸣，亚比多不为所动，保持着慈悲的笑容施加了攻击。等下，真的很痛啊！喂！迪诺大喊着，他很想逃跑，但因为双脚都被固定住了，所以根本逃不掉。活该呀，迪诺酱！怎么样，哭着跟我道歉的话，我也不是不可以原谅你。拉米斯大笑着看着痛苦万分的迪诺，你是要我背叛维路达大人吗？没错，你理解的还挺快的嘛。笨蛋，不可能做得到吧？为什么做不到？我一直很疑惑，你为什么要服从那个家伙？那是因为不能违抗维路达纳瓦大人啊。迪诺，好好想想，维路达纳瓦和维路达并不是同一个人哦。哈？你在说什么？这么理所当然？理所当然？等下，维路达大人就是维路达纳瓦大人吧？察觉到自己话语中的矛盾，迪诺感到了违和感。算了，居然敢背叛纯情的我，给我好好反省吧。继续，贝雷塔、亚比托。随后，迪诺的惨叫响彻了整个迷宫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结束了，喜欢本视频小伙伴请点赞和3连一波。系列视频已经讲完了文库版所有内容，现在讲的是微博版。如果你对系列视频感兴趣，可以在我的播单里边点击播放全部。下一期我们接着讲迷宫的情史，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啦，拜拜。